很多人讲现在的房价很贵，为什么不能把房价降到以前一样，平均价格呢4、5千块钱，这样呢大家都能够买得起。但为什么现在房价一直在高位稳定了，但是也没有降下去？那今天呢我要跟大家讲的是，基于我国现在的房地产现状以及经济的现状，房价就不可能出现大跌，也不可能出现大家心目中所认为的白菜价。至少呢有3个理由让你信服。如果大家有什么不同的意见呢，都可以在评论区进行留言互动。首先第一个理由呢，就是劳动者需要呢就业机会，以及劳动者的财产需要得到保值。什么意思呢？我们说房地产发展了20年，影响了80%的其他行业，这其中呢只要房子在建，那么和房地产相关的上游企业、中游企业以及下游企业都会受到影响。比如呢我们平常所说的这个材料供货商啊，对吧？这个包工头，还有呢装修公司啊，装修家具家电，还有呢房产中介、物业服务等等，这些呢都与房地产相关。一旦房地产出现了问题，比如说价格出现了腰斩，那么首先开发商就不会再拿地建房子，那么建筑上的建筑工人马上就会失业，材料商呢就会倒闭，还有呢包工头没活干，以及呢房产中介没有房子卖就会转行。那么你可以想象一下，房地产行业一旦停滞不前，影响的是很多人的饭碗。所以说基于这一点，房地产也不可能马上进行腰斩。那我们其中呢也要搞清楚一个逻辑，就是说为什么房价不降？房价不降的根源呢，是因为地价。地价呢是由地方政府控制的。那么如果房价变成了500块钱每平方，那么拿地的价格甚至呢就是50到100块钱，你可以想象一下地方的税收在哪里。所以呢很多人说房子白菜价就是一种想当然的说法，因为本身房地产呢就牵扯到太多的东西，不可能呢一下子就崩塌了。再一个呢，劳动者的财富是需要进行保值的。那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你挣钱是为了干什么？有人说挣钱是为了享受，享受的基础就是说你必须呢有一个安稳的生活，安稳的生活就代表呢你必须要有一个房子，你有呢正常的家庭支出。那么很多人挣了钱以后肯定想要赚更多的钱，肯定呢也想生意人一样钱生钱，但是大部分人是不具备投资的这个意识的。比如我们所说的这个股票、期货、黄金，没有一定的知识储备是玩不转的，有可能呢直接被坑掉，或者说财富就直接贬值了。那么很多人就想到了一个安全的蓄水池，那就是房地产。我挣到钱以后买房子，加上呢我们现在的持房成本很低啊，当交了税以后办了房产证，可能呢只有水电费的支出还有物业费，那基本上再也没有别的支出了。我买了房子，只要地段是稍微好一点的，基本上呢就不会亏。过几年我觉得这个小区不好，我想改善的时候，卖掉的时候呢，我发现房价涨了，我能卖个好价钱。虽然说呢我还着银行的贷款，但是总体来讲我是赚的，我的财富呢没有被贬值。好了，现在如果房子出现了白菜价，房价腰斩了，那么首先全款买的房子现在肯定是没有人卖的，宁愿呢烂在自己的手上，因为几乎是没有成本的。那么正在还贷款的，你有没有想过是否会马上弃房断供？本身买的时候房子200万，现在正在还着贷款，房子变成了50万，你觉得谁还会去还这个贷款？那么会引发一系列的蝴蝶效应，想想都十分可怕的。所以基于这2点呢，房价是不会出现大跌的。那么还有第二个理由，就是政府呢需要有持续稳定的财政收入来保护民生。那我们知道呢，国家的财政收入呢要分2个部分啊，一是呢中央财政，第二呢就是地方财政。中央的财政收入呢，比如我们所说的关税等等，这些呢属于中央收入。那么这些收入呢是要用于国防建设、武装警察的建设，还有呢协助地区的共同发展等等。那么地方财政的收入呢，主要就来源于这个个人所得税，还有呢我们说的土地财政，还有呢我们所说的下属的这个农业啊等一些税种等等。但是这些税收上来以后呢，还要用于城市的建设、城市的公共福利、公务员的工资啊、城市的大力发展，还有呢下属的农村建设等等。基本上呢地方政府的钱是不够用的，因为呢支出的
太多了。那么其中土地财政的收入呢，占到了地方政府财政收入的大头。那么土地财政收入呢，就是通过卖地获取税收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从1998年我们开始房改，2000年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城市化率只有 36%， 到现在呢已经达到了 65%，20年的时间啊，很多地方政府通过大量的卖地获取了财政收入，用于城市的发展和建设。这里呢有一点，就是经过20年的房地产发展，有很多地方政府呢是完全依赖或者说高度依赖这个土地财政的收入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房价就不会出现腰斩，包括呢我们说的这个房住不炒有3稳，对吧？稳地价、稳预期、稳房价。其中呢，稳地价其实就针对的是地方政府。那么在房地产税呢还没有出来之前啊，这个土地财政收入呢仍然是地方政府的主要来源之一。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要有一个过渡，所以基于当前的房地产发展模式，这个房价呢就不可能出现大跌。那么还有第3个理由呢，就是我们的金融需要有足够的稳定。房地产呢和地方政府挂钩，也和呢银行的金融挂钩，牵一发而动全身。房地产泡沫大了，那么金融风险呢也就越来越大。近几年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法拍房的数量也越来越多。那我们其中呢要搞清楚一个逻辑，就是我们买房子是需要用到贷款的，那么银行的钱来自哪里，又用于哪里呢？银行的钱呢主要来自于这个住户的存款啊。那银行的钱又用在哪儿呢？要用在3个方面。第一个方面呢，就是说我要有这个存款准备金。当我们把钱存进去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要取，对吧？我们不可能去银行取钱，银行没有钱，所以呢就要拿出一部分钱作为这个存款准备金，随时呢让这个储户呢来取。第2个用途呢就是用于放贷。那银行放款的对象呢就多了，有这个开发商，有地方政府，有个人，还有企业。那么其中呢，我们个人住房贷款的这个钱用的是最多的，所以我们的利率很低，因为我们的基数大，所以呢属于薄利多销。好，然后还有第3个用途呢，就是银行拿钱用于投资啊，比如我们所说的基金、国债啊等等，这些呢就是它的3个用途。那么其中这个我们贷款呢占了大头，所以一旦这个处理不好的话，金融风险呢就会增大。银行呢是金融机构，把钱放给开发商，他希望呢开发商能够顺利的把房子卖完，然后呢自己拿到应有的利息。但是如果处理不好的话，开发商就会出现大量的烂尾楼，开发商宣告破产，把烂尾楼呢扔给银行，银行呢就没法处理，这就成了坏账。作为我们老百姓也是一样，如果呢金融系统不够稳定的话，或者说呢房价出现了大幅度的波动，那么很多人呢就会选择弃房断供，这个时候法拍房会增多，银行的坏账会增多，这显然呢也是不利于经济发展的。所以呢综合这些来看的话呢，我们的价格是需要稳定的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提出房住不炒以后，一直呢要打击炒房客，要稳定楼市，甚至呢还要救楼市。救楼市呢就是重拾老百姓的信心，让老百姓呢能够知道房价不会大涨也不会大跌，在一个很稳定的情况下去买房子，这样最起码老百姓觉得我的房子呢能保值，银行觉得呢我的风险很低，包括呢地方政府呢是有持续税收的，这样呢达成几方共赢，这才是房地产本来应该有的样子，而不是大涨或者大跌走极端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讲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